电动扳手，售价600多的微克氏 WU279和售价100多块钱的杂牌，价格相差6倍，它们的做工用料到底能相差多少倍呢？这期视频对比拆解。那些评论想看拆解电动扳手的铁铁们，点赞点赞啊！700、800的东西自己还没用，就给你们给拆了。它们的功能都一样，都有高低2个档位，调节按钮都在这个位置，倒转都有自停功能。微克氏标称扭力360牛米，杂牌标称扭力268万 N。这看看就好，扭力没有 N 这个单位，必须让他们 PK 一下，看一看谁的扭力更大。贴上胶带方便观察啊！我这手腕啊，别废了。6毫米的劈头断了，换根粗的。看来还是微克氏更胜一筹。不过这个杂牌也并没有想象中的被按在地上摩擦，还行啊！100块钱还要啥自行车对吧？体验完成，接下来拆解杂牌。这一段外壳是铝合金的，有4个螺丝固定。输出轴这里还有一个尼龙的垫儿。微克氏有一层橡胶保护套，这部分也是铝合金的，同样也是4颗螺丝固定。微克氏输出轴这里是2个金属的垫片，杂牌的是尼龙的，这不用说肯定是金属的更耐磨。打击块2个行星减速齿轮，中间是大弹簧。杂牌的打击块竟然是3个行星齿轮，微克氏是2个，中间大弹簧是一样的。打击块差别不大，但是齿轮箱差别可就大了。杂牌的齿轮箱外壳是尼龙材质的，减速齿环上面有2个小凸起，凸起镶嵌在尼龙外壳上面。微克氏的齿轮箱是铝合金材质的，减速齿环底下有非常多的凸起，凸起镶嵌在对应的槽里面，这就更明显了，肯定是微克氏的这种结构更强。接着拆主机，整体结构都差不多，底下是无刷电机的驱动板，然后调速开关、无刷电机、齿轮箱，驱动板都是灌胶处理，它们的调速按钮都在驱动板上面，这里。不过微克氏这里多了一个散热片，微克氏还多了一个35安的保险丝，这个杂牌没有，这多了一道保护，更换保险丝也方便。照明灯微克氏是 LED 光源，杂牌的就是普通的小灯泡。无刷电机，微克氏就不用刮了，这肯定是纯铜。来看杂牌的，哇，这杂牌的竟然是纯铜，好评。其实它们最大的区别就是齿轮箱，一个铝合金，一个尼龙材质，这是最大的区别了。最后看一下电池吧。微克氏的主板打胶固定了，防止震动震掉元器件。杂牌的没有打胶。微克氏是10节2000毫安的18650电池，品牌三星动力电池。杂牌的也是10节，容量小点，1500毫安，品牌不详，估计也是杂牌，但肯定是动力电池。拆解完成，这该怎么评价呢？肯定是微克氏更耐用。输出轴垫片是金属的，打击块的齿轮箱也是铝合金的，驱动板上面还有散热片，还有35安的保险丝，这些优势加起来肯定是差不出6倍来，毕竟售价相差6倍嘛。想要耐用就选微克氏，想要性价比就杂牌。这杂牌的做工用料对应110块钱的售价已经是很良心了。让我选的话，我会选一个杂牌裸机，再配一块好的电池，因为一个杂牌裸机才60多块钱，坏了也不心疼。就到这里吧，记得点赞哦，拜拜。